就是爱气啊，气还是老是往上走。你只要打嗝，只要难受，就说明你吃多了。你吃的跟他消化能力不匹配，你听不到他说啊。我自己控制也是吃的很少了已经。你不能说我跟他比吃多了，他老打嗝已经告诉你消化不了了。这个我知道，我就一直说关键你做不到，你光知道没有用啊。我产的药还要再吃一点，先把它控制掉。明天跑马拉松跑得下来吗？你会告诉我你跑不了马拉松是不是？你说我跑不动，他整天打气告诉你，你吃的跟他消化能力不匹配，你听到了吗？你听不到，你还说我要吃的药怎么把这个胃搞得跟我吃的东西匹配，做不到啊！你都听不到你胃说的话，这个胃整天告诉你我跑不了，你整天要怼一堆药下去，说你必须跑，吃药让他闭嘴，他闭不了，他做不到，他干不了，你听到了吗？一说你自己都不爱护你的胃，你非得说医生不让我吃饭，那你这样说我也没话讲了。我也是很控制的，我只是说就是爱气，他也有时候不舒服，我想再开一点药，这个想把它搞好一点。我大夫不是神仙，你把我当神仙了，你也不是神仙。我知道。开药很简单，明白吗？对我来说开药很简单，你要想清楚这件事儿，你能接受自己是个人，饭要一口一口吃，路要一步步走，给自己5年的时间，管好你的嘴巴就行了。